本南北亚局势呢，目前是持续的升温对立哦，尤其是在过去三天的双方呢是不断的口水战哦，就这个无人机入侵领空呢，双方是剑拔弩张。那么刚刚呢是传出最新消息哦，那个南韩呢是已经军方的方面呢是已经证实了，稍早呢北韩呢已经是在南北韩边境的这一边的道路跟铁路呢都是已经开始开炸，就等于是说，哎，意图要跟你切断我们南北韩之间的交通连结哦。那目前确定知道的是，已经确定的爆破作业呢，是在南北韩分界线的以北这一块，然后是京义线和东海线铁轨这一边，然后是铁轨和道路呢是一次分头的双开开始开炸。然后目前的南韩军方是表示呢，正在密切的强化监控与警戒。那么其实呢，最近双方升温的消息哦。包括这个炸铁路的讯息呢，其实昨天呢，南韩其实也是有这个心理准备了。那么包括呢，不仅是要开炸道路之外呢，觉得好像我们的关系更加的破裂了。包括目前呢，他也是研判呢，不仅一连串的动作呢，可能还包括这几天呢，要特别关注是不是会借这个时机发射人造卫星，以及其他未指定的小规模挑衅动作，那么持续的对南韩施压。那么目前呢，南韩军方呢也正在是严阵以待哦。虽然目前呢，国家警报和危机状态呢是没有提升的状态，不过南韩当局呢今天也是做出指示哦，要那个边境的士兵呢是特别的提高警觉。那么一旦北韩士兵这边呢也是剑拔弩张，一旦对方有什么其他的动作的挑衅动作的话呢，是可以先斩后奏的。这一部分呢是授权给边境的士兵哦。那么目前呢，包括呢南韩这边呢也是在分析哦，包括这几天的传单内容呢，他们最新研究也派出呢，根据这个传单和无人机看来呢，哎，也怀疑这个北韩是不是由北韩自导自演来操作的，来挑衅升温呢？故意要滋事。那么目前呢，双方是各说各话，但是呢，不容小觑的是呢，东北亚火药库呢，现在真的是火药味浓厚哦。包括呢，接下来呢。包括美方呢，还有那个日本的也是都在密切的关注当中了。包括最近呢，尤其是南韩总统尹锡悦这边呢，他的支持率也是比较低。那么南韩没有分析说是不是借由这个来分析国内焦点呢，也是他们关注的焦点。以上是最新情势发展。